党现在总统提名哦，俨然形成了一个世代的大 PK。像谢长廷，他昨天就暗批吕秀莲跟苏贞昌哦，他强调说，民进党应该由中生代优先参选总统才对，老一辈的不应该阻止中生代出头。但是呢，吕秀莲参选的声明当中，他是反批党内年轻人们有机会选总统跟五都市长，结果都落选了，辜负了台湾的民众。好，民进党的支持者到底怎么看呢？不过现在民进党内部有个最新的进展哦，就是根据我们的独家消息，苏贞昌跟蔡英文两个人今天见面了，双方释出了善意。那么同时呢，苏贞昌也认为这是一个好的开始。好，但是呢，大家非常关心的未来会不会是苏蔡配啊、蔡苏配，或是另有其他合作的方式，现在还不知道。但不管如何呢，应该算是一个还蛮不错的开始。好，另外呢，亲民党现在也决定对国民党开炮，宋楚瑜打算列名亲民党不分区立委的名单，为亲民党打最后一战。好，不过大家都说，哎，之前他选台北市长的时候，不是也讲过说是这个老师傅的封刀之作吗？就现在又来了最后一战。好，宋楚瑜的他的这个选择哦，对于国民党来说，到底会有多大的杀伤力呢？而国民党也传出说要为王金平修改内规，让他续任不分区立委，所以意味着2012就不会有马王配喽。我们稍后要好好来讨论一下。好，先为大家介绍今天的来宾，首先是台联台北市议员陈建明，议员好。主持人、各位观众，大家好。好，另外是民进党新北市议员李坤城，议员好。建明好，观众朋友大家好。还有前民进党立委陈金德，委员好。主持人好，大家好。好，民进党新北市议员张宏禄，议员好。建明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好，另外包括了新党台北市议员王宏威，议员好。建明好，大家好。好，我们就先来看看这个最新的消息哦，有关于这个前行政院长苏贞昌，今天传出说他跟这个蔡英文主席哦两个人见面了，而且他说是一个好的开始，同时是苏贞昌邀约的。好，现场状况我们赶快连线记者张淑维来看看最新状况。淑维，那我们也准备放下你手上的筷子，今天是我们的新春团拜。好，涉足前行政院长苏贞昌在今天中午是参加了这个新北市的土城区的这个客属春酒活动哦，而其实在现场的时候呢，其实现场的支持者是不断的喊出选总统这样的声音哦。而民进党到底要推派谁出来选总统哦？其实在今天上午的时候呢，这个苏贞昌其实和这个民进党主席哦蔡英文已经见过了面哦，而双方也就2012的这个搭配问题哦来进行讨论。我们来听一下稍早苏贞昌怎么说。关心台湾、关心民进党的人，现在都蛮焦虑。那我们怎么样做得好？怎么样团结？尤其我特别说，希望能够怎么样营造过程无争、结局圆满，确实是大家的期待。我们怎么样更努力？院长是不是已经初步达成共识哦？这个就是会跟这个蔡主席哦一起在竞选2012。没有，我们今天只是一个好的开始。那我去看主席啊，大家也谈得相当热诚啊，这是一个很好。总统吗？考虑吗？好的开始就可以考虑两个人搭档吗？我想今天谈得很好，那也有约大家以后再见面。院长有谈到蔬菜还是菜蔬配这样的问题吗？没有。还没有谈到，谢谢大家。好，我们可以听到苏贞昌在刚刚证实，他今天上午确实是和这个蔡英文主席来见过面，双方也就这个2012这个团结的问题来进行讨论了。但对于到底要不要搭配，以及是苏蔡配还是蔡苏配这个部分呢，在刚刚苏贞昌是否认说双方已经有谈到这样进步，只表示在今天上午这个谈话过程是一个好的开始。好的，以上现场最新情况，我们先把镜头还给棚内的主播。好的，非常谢谢舒维。刚刚看到是一个最新的消息哦。那么蔡苏跟他们今天两个人是见面了，但是呢，到底未来会不会蔡苏配苏蔡配啊？怎么搭配？怎么合作？是完全没有说。但是苏贞昌认为这是一个好的开始哦。好，不过我们也看到苏贞昌他打完了台北市选战之后，先举行了音乐会，然后现在呢又举办了摄影展，这些照片也集结成书。昨天新书发表会当中呢，他做了一段出场的影片哦，他是希望继续超越。哎，继续超越什么意思呢？记者就问到他说，那你是不是要选总统啊？但是苏贞昌还是没有松口。我们也来看看昨天的状况。让我们欢迎永远都要超越自己的苏贞昌。新书发表会出场影片和书名一样，都希望继续超越，只是怎么个超越法，大家都想问是不是选总统啊？超越也就是古话说的苟日新日日新，所以每件事情希望最好，是这样的心意。院长下一步要怎么超越自己？
检讨自己的不足，鼓励自己再向前进。肯定句还没出现，但新书发表会上，从随行摄影师到特别来宾，都把对苏贞昌的未来期望大声讲。其实我很希望可以拍到胜选的样子，每一个阶段他都愿意去承担，我觉得这是一件很好，我是认为值得我们大家继续支持他。未来台湾还有很多的事情要做，那我希望我们大家能够跟苏院长一起超越。选过五都的都来捧场，蔡英文南下补选，人虽没到，花篮却摆在入口处最显眼的地方。你讲足多的，我两个不知是安怎，你看衣服都完全一样。亲自当起导览员，特地介绍这张和蔡英文牵手造势的合照。苏贞昌超越团队再出发，总统初选还没松口，先换个方式完成五都选战未完成的梦想。三立新闻亚洲金江一红 SNG 小组台北报道。好，所以我们刚刚呢讲到了今天最新的消息，很多的民进党支持者都非常关心哦这个团结的议题。好，今天呢苏贞昌跟蔡英文两个人见面了，而且根据我们的这个独家消息，是苏贞昌主动邀约的，两个人都释出了善意哦。好，当然以前呢有些人会传说啊，两个人好像王不见王啊，那怎么配，到底什么样的一个状况呢？现在看起来应该算是一个好的开始嘛。好，我先请教昆城，你们怎么看？其实我觉得党内的领导人哈，本来就应该要常常见面。然后今天不管是这个苏贞昌跟蔡英文，或者说跟这个吕秀莲、跟谢长廷、跟尤锡坤哈，我觉得这个党内的领导人常常见面哈，然后常常谈一些事情，然后谈这个党的未来的发展哈，谈这个台湾的前途，我觉得这个都是好事情。因为本来就一家人。对，我觉得说，因为其实都是党内的同志啊哈，所以说你今天也不用特刻意的去放大说今天这个蔡主席跟这个苏院长见。